到了锅子里面，里面锁水度跟热度可以保存到最好的，所以它煮食出来的东西非常非常的美味，到至今我还没有找到任何一个锅可以取代掉它。经典锅它本身它是双层的结构设计，也就是说这个锅子是由两个不锈钢锅结合起来的，那这样的技术非常非常困难，在瑞士曾经得到日内瓦的设计奖，是一个非常难得的一个奖项，因为它的独特的双层锅身的设计，然后它可以蓄热了之后，它整个热度流窜在它的那个双壁的那个锅身当中，所以它的热度是非常非常高，所以它煮食出来的东西非常非常的美味。除了它锅身是双层的之外，它底部也有一个保温底盘，所以当你煮食完之后，把它放到那个保温底盘，它可以继续的蓄热焖煮，非常非常的方便，而且它完全不会去烫伤你的桌面。那等家人回来的时候，那一整锅的。